Hello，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大鸟，欢迎来到大鸟看世界。今天要再次带大家来看一看这个星期所发生的事情。那第一件要关注的事情，当然就是上个星期刚刚结束的柔佛的州选。最终的结果呢，西蒙国门溃败，国政赢得超过2/3议席的优势，单独执政柔佛。那这个是不是代表说全国大选要靠近了呢？那我们的首相Datuk Seri Ismail Sabri 讲，我不知道，我为什么不知道呢？可能你可以从这国政胜选的记者会上面，你可以看到一点端倪。在整场这个记者会上面，国政让国政的这个柔佛州的主席Datuk Seri Hasni，还有巫统的署理主席Datuk Seri Muhammad Hassan，还有国政兼巫统的主席Datuk Seri Ahmad Zahid 轮番上台致辞，但是呢，唯独没有邀请身为首相兼巫统副主席的这个 Ismail Sabri 来致辞，而且在这个致谢词当中呢，也多次漏掉了我们的首相。非常的可怜，反而不断去感谢我们的前首相，就是我们的 Bosku Datuk Seri Najib。在最后拍照的环节呢 ，Ismail Sabri 他也被挤到第二排，现场的出席者呢也不断喊出 Bosku， 还有解散国会。而这个前首相 Najib 呢，他说他早就料到这一次的这个结果会非常的不一样。他说他来到这个柔佛州进行助选的时候，已经感觉到这个选民的热情了。当他被接受采访的时候，被问到那他是否觉得这一次助选是意味着 Bosku 就是他的这样子的胜利呢？这位 Bosku 还很谦虚啊，他讲他不认为这个是 Bosku 的胜利，这个是团队的力量。他说国政取得大胜是选民给予国政很大的信任，因此呢，国政大意是你们千万不要辜负选民的这样子的寄望所以是不是 Najib 要回来了呢？那我不知道但是选举当中就是有人欢喜有人忧。那我们的另外一位前首相马哈迪呢，他所率领的这个斗士党就吞下了一颗鸭蛋，而且几乎所有的这个候选人都失去了他们的按贵金。什么叫做按贵金？按贵金就是说你要参加这个选举，你需要有一笔钱作为 deposit， 但是如果你拿的这个票数没有达到一定量的话，那你这个按贵金是会失去的，所以代表说他们得到的这个票数是相当的低。那我们的前任政府西蒙又怎样子呢？行动党获得9席，安华所率领的公正党呢，他得到了继马六甲州选、沙拉越州选的0的突破，终于获得了1席。那他们认为为什么会失败呢？为什么西蒙在这次的州选，或者说在这3次的州选里面会面临到失败呢？不出所料，他用的理由就是因为低投票率大家都不要出来投票游子都不要回来投票给你邮寄选票你也不要投还有怪谁怪政府。本来你3月1号你可以开放国门的嘛，但是你现在延迟到4月1号，4月1号州选就过了咯，他们就不能回来投票了。为什么会选择不要投票呢？是不是很多人对现在的政局感到失望了呢？因为有时候不投票投废票也是选民的一种表达。我觉得这一个情况就跟一个运动员很像，当一个运动员他比赛失败了之后，他要做什么？他要做检讨。他检讨什么？他不是检讨讲，哎呀，对方这个鞋穿的比较好，跑得比较快都是因为他穿的鞋，结果害我输去，都是因为这个场地不是平常我跑的场地，所以我输掉这一场比赛。他应该要检讨的是，我要怎样子才能够跑得更快？我要怎样子让我的身体能够更强壮，能够跑起来更轻盈？我在前几次的赛跑当中，我犯了什么错？为什么我会输给对方？是不是我有做的不对的地方？为什么我不会得到选民的支持？为什么投票率会这么低？所以无论如何，这一场州选是结束了。在我们要恭喜国政的同时呢，我们要请这个柔州的国政的领袖不要忘记他上个星期讲过的话他在回应这个回教党的领袖所说的一句话。这位回教党的领袖呢，他就说新加坡比马来西亚更发达，因为新加坡没有巫统。而这位哈斯尼先生他怎样子回应呢？他说就是因为新加坡没有巫统，如果新加坡有巫统的话，那新加坡会比现在更发达。所以按照这样子逻辑的话，现在柔佛州由巫统由国政来管理，
所以我们就期盼可以看到一个比新加坡更发达的柔佛州。除了上个星期六的柔佛州选呢，在上个星期四，韩国的总统大选也尘埃落定。一位政治素人伊熙月，他赢得了韩国总统大选。那这位61岁的伊熙月，他是政治新人，他是外交新手，但是呢，他曾经担任韩国的检察总长。他在2019年被前总统文在寅任命为最高检察官，帮助文在寅兑现追查权贵的承诺。但是随着这个伊熙月他的调查对象呢，就扩张到现任的政府当中，并且导致文在寅的2任法务部长辞职，他跟这位前总统的关系呢也逐渐恶化。那预计呢，这位新的总统他将会在经贸方面与美国和国际社会加深的同时，降低对中国的依赖度，并且针对东南亚、针对印度来实行多元化的合作策略。在外交方面呢，他强调他会以韩国和美国的同盟为优先，并且加强和日本的安全合作。他呼吁重新部署美国的萨德反导弹系统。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中国人Sorry， 你可能不能够再去韩国旅游了，你可能在电视上面看不到你韩国欧巴的这个电视剧了，看不到韩剧了。但是可能他们会讲 We don't care， 因为我们看的反正也是盗版的。那除了韩国呢，在匈牙利国会在这个周四，他也选出了一位总统。这位总统是匈牙利有史以来第一位女总统，而且她还是一位改革中的基督徒。那匈牙利呢，虽然它跟中共是好朋友，但是它算是一个比较保守的国家。它在2010年的时候就通过一个基本法，它的宪法里面涵盖了将基督教的教义来帮助保守他们这个国家，把基督教视为是匈牙利历史和文明的基础。同性婚姻被它的新的宪法明令禁止，规定婚姻只在一男和一女之间产生。在去年呢，匈牙利的执政党他也提出一个新的法案，要禁止校园里面传播 LGBT+ 的相关内容。结果引发了匈牙利的群众上街抗议，也引发了一些欧洲议会的议员来谴责这个法案。这种思想是欧盟里面所容不下的但是匈牙利还是很有种，还是很有骨头，通过了这一项法案。当然这跟匈牙利的处境可能有点关系。匈牙利人口有1100万，有 65% 的人是信奉罗马天主教， 30% 是信奉新教，然后剩下 5% 呢是犹太教、东正教还有其他的宗教。当然这位当选的他是总统而不是总理，对于我自己来讲，我也是很关注这件事情，来看一看一个改革中的基督徒，当他坐上这个总统的高位的时候，他会有什么样的回应。接下来我们要来到同样在欧洲的奥地利。奥地利呢，在上个星期他有宣布，他将会暂停推行新冠肺炎疫苗强制接种计划。那他原本是想要对这些违规者进行开罚的。奥地利也是欧盟地区第一个实施强制接种疫苗的国家。那他宣布什么呢？他宣布要停止强制了，停止强制接种。那同样在马来西亚呢，他也宣布4月1号开始国门开放，而且打疫苗没有打疫苗的全部一视同仁，不再限制这些没有打疫苗的人他们的行动。我们看到这个世界上一个接一个国家已经逐渐在放弃这样子强制打疫苗的这样子的策略，以及把人简单二分为打疫苗和不打疫苗的这样子的策略。所以我自己是希望新加坡也可以快快跟上这样子的脚步，停止用各样的方式来让人不得不接种疫苗，因为接种疫苗本来就是每个人的良心自由。最后要谈的是一个娱乐圈的新闻最近在娱乐圈里面一大堆人离婚又打离婚官司黄丽宏也堕落那 Angelababy 也离婚很多人开始讲我已经对爱情失去希望了，我已经对爱情绝望了结婚这种东西都是不可靠的。结果最近发生一件事情，就是大 S 跟这个韩国团体酷龙的52岁成员具俊晗他宣布再婚。娱乐圈里面我们常常看到那种结婚离婚再婚的这样子的消息但是这一件比较特别的是什么呢？是其实他们在20多年前他们就已经相爱了，但是后来大 S 结婚，但是听到他离婚的消息之后，他就找到了那个20多年前的这个联络号码，
联系上他，再把他追回来。所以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告诉我们，我们的电话号码千万不要乱换啊！可能你的前任要打回给你的。所以你现在失恋啊，你不用担心，可能是因为你的另外一半还没有离婚，只要你的电话号码没有变的话，你还是有机会的。当然，这个只是开玩笑啊，真正要讲的是什么呢？就我们对爱情的观念，我们对婚姻的观念，不需要去随着这些娱乐圈里面或者这个演艺圈里面的艺人或者明星偶像，他们怎样行你也怎样行。你对婚姻对爱情的观念不是建立在这些明星艺人身上，所以你不需要因为有人离婚了你就对爱情失望，有人找回他20多年前的女朋友你又对爱情重燃希望这个是很好笑的。尤其是作为基督徒，如果你还是被这一套影响的话，那这个真的是非常的可悲啊！因为圣经里面已经给了我们很清楚的婚姻观，还有家庭观，所以我们不需要随着这个世界摇摆的。所以呢，你要换电话号码的话，可以换，没有问题，不要担心 ，OK？ 所以今天我就讲到这里，感谢你的收看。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还不错的话，你可以点赞分享。如果你还没订阅的话，欢迎点击订阅，并且打开小铃铛。我们就下期见。拜拜。